粉丝花我万块拿下10年的丰田霸道，但是开起来松松垮垮，到处生锈腐蚀严重，半轴漏油积攒油腻，方向机油管开裂，底盘涉水过度难以修复。粉丝找到我们花1万块，给底盘做一个全面翻新。看到最后的效果，你觉得钱花的值吗？下面看施工全过程。对大梁进行除锈。喷涂金刚漆。螺丝也要打磨除锈喷砂。最后做到全面翻新，所有配件用不了的全部原厂更换。下面开始回装。